都一样。应该加。嘿。运动这里。这有没有比给你看就知道了。真的很高嘞。在管。啊，是不是说什么几分钟就变这么高了？啊，一下子来就变很高了。这么这是迄路外迄路卖物件的啦。啊，那边我们那边是4层楼，我们是去那边啦。哦。啊，车子放在那个糖厂那边。哦。啊，你讲那个水用来，物件拢歹行吼。系啊，我多啊。啊，你安尼算是偌济啊？差不多30-40万。不是这里，里面还有呢。里面冰箱啦，哦，一些那个酒柜啊，全部都倒了。啊，里面还有那个饮料什么哈，像这个饮料都冲走。啊，这边也还有一台那个冷冻柜也冲不见了。啊，黑是冷冻柜哦。这是冷冻柜，嘿，这台嘛冷冻柜，这有2台冷冻柜嘛。啊，另外一台无掉。无去啊。